Hello， 大家好，我是猪猪金水的木木。因为最近在感情咨询当中，有很多朋友都会问到这样一个问题，那就是我跟他分手了，但是我现在后悔，想把他追回来，我想挽回我们这一段感情，那我应该怎么做？因为这个问题它出现的频率还是蛮高的，所以今天呢就出一期视频跟大家说一下，分手之后想复合，那我们从紫微斗数里面有没有什么复合的小技巧可以试一试，看看行不行，能不能捞一把。当然这些都是建立在你们双方的分手并不是一些原则上面的一些大问题而导致的。如果说你们双方已经出现了一些触及底线啊，或者说是已经触及到原则的这样子的问题，那就还是算了吧。大家一定不要在感情中失去自己的底线哦。首先第一步呢，就是排出对方的紫微斗数盘，找到对方的命宫，然后看一下他的命主星是什么。首先我们来说一下紫微作命，如果他是紫微作命的话，分手之后要挽回的前提就是你要变得更优秀。那像紫微作命的人呢，他不管是对朋友啊，或者是说对另一半啊，甚至是对工作上面的上级，自己的老板，他的要求都会要高一些。那这种高的要求并不是指外貌上面的，更重要的是他的内在啊，他的气质啊，他的生活品质。如果你能够提升自己，然后再稍微的主动直接一些就可以了。其实说实话，想挽回紫微作命的对象，这个难度是比较大的，因为紫微作命的人一旦觉得你不是他喜欢的类型，或者说是你的一些生活习惯啊跟他不匹配，他就会果断的放弃。所以如果他之前跟你相处的过程中提出过希望你能够在某个地方稍微的改进一下，改变一下，那你自己就稍稍的调整一下，会增加你们的复合概率哦。第二个，我们来说一下另一颗帝王星，那就是天府。天府星作命的人，如果他真正的喜欢一个人的话，他是不会吝啬自己的付出的，也不会说说断就断。所以如果他是天府作命，想挽回的可能性是会比紫微要更高一些的。只是呢，天府星他本身就容易藏事儿，就容易不说，所以他更需要另一半主动的了解他，知道他在想什么，然后再加一点点主动的出击，这样就会比较容易能够挽回。特别是他如果是在四宫或者说是在亥宫的天府，真的是很需要另一半跟他在精神上有共鸣的。太阳作命，太阳作命的人呢，最重要的就是需要你的认可，让他觉得你是需要他照顾的，他是耀眼的，光芒四射的。在你们的相处当中呢，尽量不要过于太强硬的跟太阳较劲儿，只要你乖乖的让他来照顾你就好了。虽然太阳看上去他是比较的热情，比较的阳光，但是呢，他们的内心是柔弱敏感的，所以尽量也不要让你们之间产生一些误会啊，一些心结什么的。有什么问题，有什么矛盾的话，大家一起去正面应对，把它说开了，然后稍稍的扶一下软，加积极的沟通，对你们的感情复合是有很大的帮助哦。太阴作命，太阴呢，他的心思是比较的细腻，多愁善感的，所以他需要一个会照顾他，在他拿不定主意的时候给到他一些建议的这样子的另一半。所以如果你想挽回的对象是太阴星，那你首先情绪要更加的稳定，在他深夜 emo 的时候呢，多陪他聊聊天，多开解开解他，让太阴觉得你是一个会照顾他情绪的人，说不定这样能够重新点燃你们的爱火哟。天机作命，天机这颗星呢，它本身就是多变的，它的头脑很灵活，它的想法很多，所以有时候你会感觉跟不上它的节奏，怎么这个人一会儿这样，一会儿又那样，然后聊着聊着天就不见了。所以如果你想挽回天机星的话，首先呢是要能跟上它的节奏。天机他们喜欢有趣的灵魂，但是你也不能够过于的放纵不羁爱自由，他们还喜欢阳光，能照顾他的对象，但是呢你又不能过于的热情，过于的爹味儿太重，所以把握好这个度是你们复合的关键哦。天同作命，
如果你想挽回的对象是天同座命，那只要你们之前没有一些涉及到很严重的矛盾问题，成功的几率都是会比较的高的。因为天同他们不怎么会记仇，就是可能当下把脾气发了，下一秒又觉得满血复活，好像也没有什么关系。所以如果你想挽回跟天同的感情的话，那就尽量约他们出去吃吃玩玩，在这种比较轻松的氛围里面提出复合是比较容易成功的哦。天梁座命，如果他是天梁座命，那复合的第一前提是你要接受你们的感情是有边界感的，不要太指望那种很亲密啊、很紧密啊这样子的情侣关系。像天梁他是会照顾人，会为他人着想，但是呢他们不会跟另一半特别的亲密，所以说把握好边界感，然后稍微的认个错，因为天梁他本身也有自带一些高冷清高的气质，要让他们来认错确实是挺难的。所以就是如果你想挽回的话，那你就稍微低个头认个错吧，然后再听取他们的一些建议就可以啦。七杀作命，七杀呢他都会有一些慕强心理，特别是落在五宫和子宫的七杀，那种成熟有能力的人对他们来说是有着比较强的吸引力的。所以如果你想让七杀们重新跟自己在一起，首先你的心智要成熟，你的谈吐要得体，而且绝对绝对不要冷暴力，有问题呢你就及时去解决。如果七杀发现你有这样的改变，对你的好感值会增加哦。破军或者贪狼作命，如果想挽回的对象是破军或者是贪狼作命，那你可以不用过于的主动，反而呢你要保持一点点的神秘感，不要每天就问吃了吗、睡了吗、在干嘛，可以减少一下你们的联系，就是适当减少联系，这样子呢让他们对你产生好奇心，主动的事情交给他们就好了。如果他们对你还有感情的话，是会主动来联系你的。天象作命，如果他是天象作命，那首先恭喜一下，能够复合的几率还是挺高的。因为天象呢他们比较容易稳定不下来，然后左右摇摆，对于他们来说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所以说不定分手了之后过不了多久他们就会觉得好像有点后悔哦。那如果说你想跟天象修复关系的话，首先你得拥有有趣的灵魂，特别是在丑宫和未宫的天象对精神共鸣的需求是很高的，除了有有趣的灵魂之外呢，他们也是属于颜控啦，所以说你可以增加一下你的外貌管理，这样子的话天象回头的概率是会比较的高的。廉贞作命，如果是廉贞主动提出的分手，那估计他已经思考这个问题很久了，所以如果和廉贞分手想挽回的概率并不大，最好就是能够及时的沟通，直球出击，能好就好，不能好的话咱们就不强求了。巨门作命，巨门是非常聪明而且是非常细致的，所以跟巨门在一起最好不要跟他说谎，很容易会被巨门识破，而且巨门星呢他们也是非常看重细节的，如果想跟巨门复合的话，首先就从细节做起吧，然后坦诚相待，这是一件很需要耐心的事情。舞曲作命，如果想挽回的对象是舞曲的话，那你一定要主动一点，因为舞曲星它本身就会自带一些孤寡的性质，对于感情是比较慢热的，所以说有矛盾甚至分手之后呢，你一定要主动一些去解决这个问题，分析这一次两个人的矛盾点是什么，怎么解决。没错，就是要像跟老板汇报工作那样给出方案并且主动解决，这样才能提升你们的复合几率哦。以上呢就是从紫微主星的角度给出的一些复合技巧，那具体的还是需要看整体的命盘，最好呢也能看一下你们两个的合盘还有没有缘分走下去。那今天的分享内容就到这里咯，如果你有什么故事想分享给我，欢迎发邮件到我的邮箱，如果想了解咨询你的命盘也可以扫描右上方的二维码，我们下期再见，祝大家每天都开心。